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魔兽世界硬核模式部落巨魔兽人1级开极齿城鸟点和十字路口鸟点方法。为什么是1级去开这两个鸟点呢？因为1级小号死了不可惜，重新建号即可。如果到了5级之后再死的话，可能要浪费1到2个小时的练级时间了。建号后，我们往地图下方走，走了10几秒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看到一个上坡。我们沿着这个坡往上走，向右拐。跳上去，我们就来到了贫瘠之地这张地图。我们靠右这边往下坡走，不要跳下去，以防摔死。千万不要靠近右边的位置，因为那边位置有鳄鱼。从左边跳下去之后，我们就一路有惊无险的走到了极齿城的鸟点位置。我们沿着极齿城的路往外走，走到极齿城的外边线的位置处。我们需要注意路侧两方都有乱齿土狼这个怪，土狼是开鸟点的唯一嘎点，我们最好在土狼背对着我们的时候进行突破。这次我给大家做一个错误示范，幸好的是咬了一口之后就脱战了，接下来的话就没有任何风险点了。剩余的怪物斑马、陆行鸟这些都是中立怪物，不会主动攻击，我们沿着这条路直接跑到十字路口即可。前期花5分钟，后期省半个小时以上的时间，非常划算。以上是本期的内容分享，进行点赞和关注，谢谢大家。